一边走路一边偷偷的哭嘛，走在路上哭也蛮奇怪的。在车站那附近，他和我说先不要告诉你爸，然后我妈转身就和他说了。但是我也没有想那么多，因为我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他爸一看我不一样，然后我们俩出来，他不喜欢女生，他是同性恋。我爸是从小学3年级左右吧，来和我们一起生活。之前我爸是在另一个地方上班，比较远。到初中、高中，其实更多是我妈和我的交流会更多一些。上初中是在我们附近的一个学校上的，每一次上学走是我跟他一块儿送他去上学，回来的时候是我接着他去回来的。然后我们在路上就可以就是聊一聊你在班里边有什么比较新鲜的事情跟我说一下，或者是你有什么比较这个委屈的事情也跟妈妈说一下，我们一般情况下都要说的。我喜欢和他聊天，因为我是一个有表达欲的人，然后我有内心很多的想法。我上学稍微早一点，5岁多就上1年级，然后小学就上5年，班里的这个大部分都小1、2岁、2、3岁这样子，所以他们就会觉得我是一个很可爱的小孩，就不会和我聊他们的这种一些其他的方面的东西，所以我反而会把自己的一些内心的想法，对世界的一些这种看法，对自己的一些觉察，然后反而更愿意和我妈来讲。她更多的是聆听，可能背后会有一些担心，会有一些这种一些喜悦，可能都会有，但是没有给我太多的指引。她更多的是一个陪伴，然后聆听的一个状态。我觉得是够了，因为其实他的年代和我的年代是有巨大的差异，我也不期望他能够做一个引路人那样，就是把我的未来导向一个非常明确的地方。在我的印象里边，应该是跟孩子的关系比较好。工作以后，他可能没有跟我们说那么多，就是说他认为就是跟我们说了，我们也解决不了，就是给我们就是徒增烦恼。但有些事情是可能在他解决完之后，也有时候会跟我们说一下。他长到20多、26、7才告诉我这件事了，所以说我现在想起来是不是无话不说的？如果是无话不说的话，那他早就告诉我了。19年我年初的时候谈了一次恋爱，那次算是一次比较互相交付真心的一次初体验吧。就之前我更多可能是自己暗恋别人，或者别人单恋我，我自己没感觉。那次算是一次互相有喜欢的一次这个恋爱，所以那一次对我的影响很大。很快的相识相恋之后，他就在过年期间给他爸妈出柜了，面临很多问题，他爸妈就带他去医院看，然后他就和我聊，他说这个出柜肯定会是麻烦，你也可以早一点出柜。他觉得我需要尽早的考虑这件事。分手之后我就一个人很丧，然后状态面临着长期的这个压抑，就是没有和爸妈讲这件事，自己内心的这种压抑感和这种失恋之后的伤心和失落感，就好像产生了一些太大的张力，会觉得自己时时刻刻处在一个马上要有一个裂缝的这种状态。19年的端午节，在家过完端午节之后，他准备下午就要走了，吃完中午饭以后呢，我说那个小可你参加工作都已经3年了，你也不小了，是不是该谈对象了呀？这个事儿你是怎么考虑的？这时候我是在客厅里边，他是在这个卧室里边在那收拾东西呢。我说完之后，他没吭声，然后我感觉是他好像是没听见吧，我想着。但是过了一小会儿，他从卧室里边走了出来。这时候他一脸严肃的样子走到我身边，就是拉着我的俩手，就是和我面对面的站到那儿。他说：“妈，我不喜欢女生，我是不会跟女生结婚的。”他这样说了。我说为什么？他说我是同性恋。蛮唐突的，也蛮这个突然的，因为我那天下午就要火车回上海了，所以说就这样就出柜了。
当我自己感觉到巨大的压力、巨大的这个推力，自己要倒的时候，那倒向哪边？那就倒向家里边。说完之后，他说：“妈，你不会觉得我是个怪物吧？”我愣了，我说不会，对孩子是比较了解的，我的孩子怎么会是怪物呢？是不是？在我走的时候，在送我上火车之前说，这件事先不要告诉你爸，他担心给我爸造成更多的压力，或者我爸接受不了。我也懂，当时我爸本身在医院照顾我爷爷，他自己的状态也比较失落、有压力的一个状态。然后另外他也不知道这件事，我爸知道了之后会有什么样的反应或者是刺激。哭着去医院了，当时他爷爷有病。他爸爸在医院里照顾他爷爷，我把这个小可的事情就给他说了。开始我给他说完之后，他没吭声，然后过了一会儿，他就说：“你不要着急，就是再慢慢了解了解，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之间还是比较和睦的，也会有矛盾，有矛盾的时候，我们俩会在一起说一说，讨论一下。他爸爸脾气也不是多好，遇到什么事情的时候，他可能会当时会猛一下子，就是说一句不好听的话呀，或者是会发一下脾气，然后，过一会儿就忘了。他属于这种人，我可能当时就不够冷静了，我也没考虑他爸爸会是什么样的反应，因为我也没有经历过什么大的事情，我的生活也算是比较平静的。所以我当时就感觉这件事就是像天塌了一样嘛，所以我才没想那么多，就直接跑到医院里给他爸爸说了。当时是安慰了我心里是好受了一点。我爸和我之间的沟通其实不是太多，然后也不是无话不谈的那种通畅，通过好几次电话跟我妈和我爸都有，就一起。那时候他们已经一起面对这个事儿了，所以我每次打电话可能就和我妈聊2个小时，再和我爸聊10分钟，类似于这种状态。就我得知我妈就在家里一直在哭嘛，就是整个情绪太大了，出不来，然后特别的慌忙、震惊，特别的悲伤至极的一种状态吧。但是哪里出了问题不知道，就是非常内疚，非常自责。就有时候我会把自己关在这个卫生间里，嚎啕大哭。他爸爸也一直在安慰我嘛，他能够非常理解我当时的心情，他肯定当时心情也非常难受，但是他从来没有在我面前掉过眼泪。我一直就说没有，就是没有这个弄不清楚的事情，就是你不要着急，等咱们把事情弄清楚之后呢，一定会有解决的办法。情绪不好的时候呢，他会在身边默默地陪着我。他之前可能会有时候在做事说事的时候，他不愿意的时候，可能会马上就要说出来，不好听的话呀或者干啥。但是这段时间他确确实实是没有这样的。然后不管是在家里边，就是做饭呀、做家务呀，他都会做得多一点。对，有半年的时间他都是这样陪着我的。商量的是把家里的事情安排住之后，我们要去到孩子那里，跟孩子面对面的直接沟通，就是一定要了解了解到底是怎么回事，这是我们俩商量好的。我心里是开心的，我是开心和期待的，因为我觉得我撕裂了这个关系，我觉得我有必要也希望来修复它。去了之后，首先是跟孩子进行深入的沟通，就是孩子下班以后，我们就开始从他小时候谈起。聊完了之后，当时听完孩子这种情况之后，我们也非常心疼孩子。我们俩当时庆幸的是孩子还没有严重抑郁，就知道孩子在那个自我认同的过程当中，肯定也自己经历了孤独呀、痛苦啊，所以我们非常心疼孩子。早上醒来的时候，我是被我妈的哭声吵醒的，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有时候也是伴着她啜泣声来睡着的。
我爸在，我爸肯定是有起到一定帮助，但是我妈那个情绪太强烈了，她需要那样的释放。然后我也去安慰过她，劝过她，和她讲很多话，但是这个过程一定是很缓慢的。我和我爸没有那种很亲密的习惯，我们的心理距离，我觉得在我成长之后还是保持的比较近的。然后我爸讲的话不是很多，他也没有非要去责备我，他在中间更多是这种他在那儿的一种状态。有一天晚上，我爸喊我一个非常小的阳台，我爸就抽着烟在问我，他想问我是不是真的这个不能改了，真的以后就是这种状态了。他还在用改，因为他们的理解就是这个会转变，有这种可能性。然后我就很明确、平静地说是的，因为我知道我爸是一个承受能力更强的人，他经历过很多这种生活的坎坷，然后他是一个非常强乐观的人。我觉得我说这种话非常坚定地和他说，他能够接住这句话，他就接住了。他吐了那口烟气，然后他说中啊，就是行啊，我知道了意思。他问我内心最深处的这个答案，我回答了一个肯定，然后他接到了这个肯定，并且以这个作为一个基点来做以后的这种选择和处理。他跟别的那个爸爸不一样，所以别的爸爸都是不接受，然后小可的爸爸是比我接受的快。后来我走出来也是小可的爸爸一直在安慰我，咱现在知道孩子是怎么回事了，那就我们就接受就行了，他改不了，我们就要接受，我们再共同想想办法，看有没有解决的办法。然后孩子这时候就是给我们说的，就是说，那可是妈一定有解决的办法，未来是可期的。我记得孩子在他的那个墙上写上未来可期。我坚信人是会改变的，我坚信不停地朝着那个方向去努力是有结果的。我为什么会带我老妈去参加出色伙伴的活动？因为我之前有参与过出色伙伴活动，我知道那边 gay 很多，家长很多，然后性少数的伙伴很多，那样一个氛围是被看见的，是一个社群的感觉，然后是一个阳光的状态。所以我觉得我们需要投入到那样的环境里，来帮助我，让我妈更好的接受我。因为在现场见到了很多这样的孩子，然后因为之前我们就根本就不知道会有这么多孩子，就是孩子当初出柜的时候就认为就很少很少，是一种奇怪的现象。所以现在在现场看到那么多的孩子，而且这些孩子还也都是比较优秀的孩子。哪方面呢？你觉得他们优秀在哪里呢？非常努力的上学，就考了大学，然后自己找了工作，然后就是对爸妈也非常孝顺，这还不算优秀啊？异性恋的孩子也是一样。是啊，所以从这一点看，说明就是跟其他孩子没有什么不一样的，就是除了他喜欢的人是同性，就是其他地方没什么不一样的。这是给我的感悟。他一生身体健康，他过得快乐，他过得高兴就行了。